网友在森林遇到了打呼噜的野生大熊猫，并拍下了这一段视频。果然，国宝都是吃货，醒来第一件事便是干饭，躺着就吃起了竹叶。这名网友胆子也够大的，闯进了人家的菜园子还拍视频。要是我，早就撒腿跑了。大熊猫虽然可爱，但它也是熊呀。好在它对荤菜不感兴趣，吃完自助餐后就在原地休息了一番，看着菜园子中的两脚兽，它也没有伤害，而是好奇地打量着对方。这四川野生大熊猫骨子里好像对人类都很和谐。前段时间，2名男子也在竹林遇到了野生大熊猫，还和它进行了唠嗑呢。小猫，我们是大猫，大猫，大和大的一个猫。哈哈，这男子和大熊猫的无障碍交流，感觉好逗呀。我们回到刚刚的视频，他观察一会两脚兽后，好像又犯困了起来。野生大熊猫还是比较自律的，为了防止犯困，还出去溜达了一圈。而拍摄者看到大熊猫并不会伤害自己，胆子也大了起来，进行了一段跟拍，翻过山，跨过河，又来到了一个小树林。在一棵树前，他停了下来，并用熊猫自身的习性在树上留下的自己的味道。他应该到了发情期，正想通过这种方式来吸引异性呢。